看到图形体呢，第一个要做的事情就是先判断它里面出现哪些形状，所以来 hint 一记起来，就是看到图形就是找形状啦，找里面出现哪些形状。所以呢，你会发现这里不就是一个半圆，而且直径20的半圆，这边也是一个直径20的半圆，还有这里是一个正方形。为什么它是正方形？注意看这里是不是90度四个直角，然后呢边长20，那不就是四个边也一样，四个角也一样，那就是正方形。所以这里出现一个半圆，一个半圆，还有一个正方形，还有这一个白色的也是一个直径20的半圆。那我们呢，所以呢，看到图形一定要先去找形状，那找到形状之后再来看它涂哪里，只要有涂颜色，涂颜色的时候呢，你就要小心哦，到底题目是问你面积还是周长。所以看到涂颜色，看到涂色的时候，所以你要小心是问面积还是问周长哦，要小心这里。好，那我们呢，我们两个都来算，所以我们先来算面积好了。好，来看面积了，来，这里是一个半圆，这里也是一个半圆，而且呢它的直径是一样，所以你可以把它合起来拼成一块完整的圆，有没有？所以这两个可以拼成一个完整的圆形。那圆形的方法就是半径乘 3.14， 用半径，不要搞错。再来，这里呢是一个奇形怪状，有没有？所以奇形怪状是没有方法的，那你就要去找把它包紧紧的形状，把这一个奇形怪状包紧紧的，那不就是这个正方形？可是这里是白色，所以是要挖掉的。所以呢，其实注意看，那你的直径是20，我的直径也是20，我其实可以把这一块补进来，这一块啊，所以这一块其实跟这一块是一样的，因为它们直径都是20，都是20，都是圆形的一半。所以呢，仔细看哦，我现在不要把这两块拼成一个圆形，我不要，我要把这一块拼进来这里。那这一块不见之后呢？换个位置跑来这里之后，你会发现一件事情，这里是不是就满了？那是不是就是一个完整的正方形，再加一个半圆就好了？所以呢，面积就是一个完整的正方形，再加上一个半圆。那正方形的面积就是找什么？边长乘边长。一边念方法，我嘴里念方法，可是我手呢？我手会去找边长在哪里，边长在哪里，把算式写出来。所以嘴巴念方法，手要写算式哦。那再来，20×20=400，算完再来。半圆形的面积呢，要先找，记住扇形，你要找扇形的面积，一定要先去找整个圆，一定要找整个圆哦。来，重点三。那直径用来干什么？半径用来干什么？你拿筷子干嘛？拿汤匙干嘛？一定是固定做一件事情。我拿筷子就是要吃饭，我拿汤匙就是要喝汤，所以是分别两件事情。所以直径跟半径是分别做两件事情。直径是用来算圆周长，记住哦，直径是用来算圆周长，先分清楚，不要搞错。再来，半径是用来算圆面积，那方法就是半半三，那可以用三，也可以用 3.14， 也可以用派，都叫做圆周率，看学校怎么规定，考试用哪一个，好，考试看老师规定是用哪一个来算，都叫做圆周率。好，所以呢，直径算圆周长，半径算圆面积，直径算圆面积，不要搞错。你们最容易错的地方就是一开始就找错东西了。这里人家用直径，结果呢你就用半径来算；这里人家用半径来算，你就用成直径。所以一开始一定要先分清楚，可以吗？好，再来。所以呢，这里简单了，半径呢，所以不是20喽。所以呢，我要先把20先除以2。先找半径，先找对东西，先找对工具。你要吃饭就拿筷子嘛，你要喝汤就拿汤匙，要先找对工具。所以这里呢，直径除以2变半径，半径乘 3.14 是整个圆。那你现在只有半圆，所以你要除以2。
这个东西要背起来 ,3.14 除以 2,3.14 除以2等于 1.57,1.57,1.57 记起来。那乘以10乘以10小数点往后退两位。所以我算完了最后呢面积不就是全部加起来所以等于 5,5,7 收工。再来我们来算周长。好周长周长周长。周长也很简单周是什么意思周就是绕一周绕一圈周围嘛周围。所以周就是周围绕一圈绕一圈。所以绕一圈的时候呢你就要真的用手去绕绕看。你要用手真的去绕绕看。所以呢我从这里出发好了。开始去绕一圈绕完之后就叫做周长。所以呢重点先写好了来重点是绕一圈绕一圈一段一段慢慢找。绕一圈绕一圈一段一段慢慢找。所以呢我找给你看。从这里出发。走走走走到这里又准备转弯咯所以呢这里是一段咯好所以有这里一段再来换到这里是走直路了刚刚这里是走弧线的嘛那、啊、这里是走直的所以这里到这里又一段了到这里呢又要开始转方向盘啦、啊、所以呢这里又开始转又一段了再来到这里之后呢你是要从这里到这里下一个点在这里啊所以呢你要再走这一个半圆形所以我每一段通通都找出来了所以周长你在算周长一定要绕一圈绕一圈然后去找出每一段可以齁来开始了我们每一段慢慢找那你会发现这三个其实是一样的、啊、你会发现它们的直径都是20那你在算长度算周长的时候呢算圆周长的时候一定要用直径不要用错啊所以我们要先找直径然后我们要算这一段先找直径那不就是 20? 直径乘以 3.14 乘以 3.14 就叫做圆周长是整个圆的周长可是我现在只有这里啊所以我只有这一半而已啊所以我是不是要除以二又出现这里了所以这一段我就找到啦、啊、可是呢还有这里啊所以一共会哦三个一样啊所以我这里乘以三那不就是3,4,12进一三一三四三三九94.2最后还有这里是这里那不就是正方形的边长不就是20所以我最后只要把94.2再加上20不就是走完一圈了所以周长找到了